请开始。哇哦！插入牙齿牌，象征为了口腔卫生而努力推广正确的口腔保健知识。四月开始，卫福部结合22县市卫生局、牙医师工会以及全国联合会等，办了252场次口腔健康月系列活动，达3万参加人次。今年最主要是扩大举办，大概就是在四月啊，一直到五月，最重要有三场是比较大的，就是在4月4号在。台中市的草悟道，4月10号在高雄的一个大圆板啊广场，还有今天5月4号是在我们的信义。要将口腔保健观念融入民众日常生活中，系列活动现场有社区卫教及讲座跟亲子解压比赛、育脚娱乐，毕竟口腔卫生不容忽视。我们口腔健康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预防，那个良好的口腔健康当然才会，我们刚刚讲的可以预防一些龋齿跟蛀那个牙周病的一些，还有可以一些降低一些心血管疾病。全民口腔健康有爱有爱记者会展现守护国人口腔健康成果，为了进一步接轨国际，卫福部还举办政策成果高峰会。5月2号有这个口腔健康政策高峰会，邀请了10个国家的专家，朝向口腔健康全面覆盖的这策略呢进行对谈。产官学界齐携手，共同为国人把关口腔保健。三立新闻报道。